肺纤维化是一种随着时间逐渐恶化，且目前无法完全治愈的呼吸系统疾病。这类疾病会长期损害肺功能，造成气体交换困难，严重时甚至会危及生命。主要特征是肺组织逐渐变硬、增厚，形成像疤痕一样的纤维组织。正常的肺脏具有弹性，可以顺利吸入氧气并排出二氧化碳。但当肺部出现纤维化后，肺泡会逐渐失去弹性，导致呼吸困难与氧气交换效率下降。随着病情恶化，患者甚至可能在休息时也感到喘不过气，严重影响日常生活与生命品质。肺纤维化的成因相当复杂，包括环境刺激、免疫异常、感染以及老化等。其中最常见的一种称为特发性肺纤维化，意思是找不到明确原因，但通常与年龄增长及肺部长期慢性损伤有关。此外，以下因素也可能导致肺纤维化：长期吸烟，因香烟中的有害物质会持续刺激肺部，造成慢性发炎与组织破坏；空气污染与粉尘暴露，长期吸入石棉、吸尘、金属粉尘或化学气体，容易使肺部受到伤害；自体免疫疾病，如类风湿性关节炎、红斑性狼疮、硬皮症等疾病，皆可能攻击肺部组织。药物与放射线治疗，部分化疗药物、心脏药物或胸腔放疗有几率性造成肺部纤维化。病毒感染，有些病毒在感染后可能会引发肺部长期发炎反应，时间久了容易使肺部健康恶化。肺纤维化的症状通常是慢慢出现，因此许多人在初期并不容易察觉。最典型的症状包括持续性干咳，活动后容易喘，呼吸急促，容易疲倦，体重下降，胸闷与手指末端变粗等症状。有关杵状指的相关介绍，请点选右上方链接进入观看。此病症的患者一开始可能只是爬楼梯时感到喘，但随着病情进展，即使简单走路或说话也会感到呼吸困难。肺纤维化患者平时需特别注意生活习惯，才能降低病情恶化风险。保持规律作息，避免感冒与肺炎感染，接种流感疫苗与肺炎链球菌疫苗，适度运动但避免过度劳累，维持均衡营养，减少高盐与高油的食物，多摄取富含抗氧化物的蔬果。另外，患者本身也应保持良好的心理状态。由于长期呼吸困难容易造成焦虑与忧郁，因此亲朋好友的支持与心理照护同样重要。肺纤维化是一种不可逆的疾病，也就是已形成的纤维组织无法恢复正常。不过，每位患者病程差异很大，有些人进展缓慢，有些则可能快速恶化。若能及早发现并接受治疗，通常可以延长存活时间且维持较好的生活品质。医师对于此病症通常会采用持续追踪肺功能、血氧以及影像变化，以调整治疗方向。肺纤维化虽然是一种严重的慢性肺病，但透过早期诊断、规律治疗与良好生活管理，仍能有效减缓病情恶化。若长期出现咳嗽、呼吸困难或活动容易喘等情况，应及早就医检查，避免延误治疗时机。平时维持健康生活，远离烟害与空气污染，也是保护肺部的重要关键。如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，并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。